欢迎点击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随时跟进我们的最新动态。我爱阅读，为你朗读。你好，我是易经老师。今天给大家读一个故事。这个故事是冰波的森林百货店。星星在森林里开了一家最大的百货大楼。小兔子在森林里开了一家最小的百货店。这天，长颈鹿来到了百货大楼，他对星星说：“我想买一条围巾。”星星说：“哈哈哈哈，你的脖子这么长，哪里有这么长的围巾？”“没有，没有。”小兔子知道了，就把长颈鹿请到了自己的店里。小兔子把好几条毯子接起来，做成了一条长长的围巾。长颈鹿一试，正合适。河马也来到了百货大楼，他对星星说：“我想买一只口罩。”星星说：“哈哈哈，瞧你那么大的嘴，哪里会有这么大的口罩？”“没有，没有。”小兔子知道了，就把河马请到了自己的店里。小兔子找出一张吊床，拿给河马：“请试试这个吧。”河马一试，正合适。大公鸡也来到了百货大楼，他对星星说：“我想买一顶帽子。”星星说：“哈哈，你的头上有冠，还想戴帽子吧？”“没有，没有。”小兔子知道了，就把大公鸡请到了自己的店里。小兔子拿出了一只手套：“请试试这个吧。”大公鸡一试，正合适。就这样，小兔子的百货店顾客越来越多，星星的百货大楼顾客越来越少。终于有一天，森林百货大楼的老板变成了小兔子，而那家最小的百货店的老板变成了星星。